今天继续讲那个就是，信赖业的方法。上回已经把这个方法的一个总体的构造讲了一讲，那么今天呢就要讲其中一块，因为那个都是迭代方法了，反正一步步走。那么今天就讲走其中一步，走其中一步的话，就是要解决一个模型的。一个优化的问题，是比较容易的一个优化问题，所以我们今天讲这个去介绍那个书上实际上叫书上的名字叫基于 Koshi， Koshi 点的方法。实际上我们现在要解决的一个问题是这样子，就是一个子问题。我们要解决的子问题是这样的问题，就是这个 MP， 这个呢就等于 F 加 G， 是那个 F 的梯度，然后是 P， 然后加上二分之一 PTBP。这个东西呢，当然要在这个条件下面，这个又说下面，我这里把 k 都拿掉了，就 dk 步的时候，这里都有个 k， 下面都有 k，gk。这个都向量，这个是长啊，这个是标量，这个也是向量，两个向量，这个是矩阵。这个矩阵一般是要求它是正定的，那么就等于今天主要来介绍怎么来解这个问题。这个问题其实就是说是一个两次规划问题，对吧？因为现在这个变量是 P， 那么这个是 P 的一次方，这个是 P 的两次项，所以这个是两次规划问题。两次规划问题就是大家如果记得上一次讲那个整个的过程就这样，我要解决这样一个子问题，在 dk 步的时候解决一个子问题，得到了一个 pk， 对吧？然后是当前位置是 xk， 那么下一个位置呢就应该 xk 加一，就等于 xk 加 pk 就过去了。然后到了 xk 加一的时候呢，再解一个子问题再过去，对吧？大体上就这么一个步骤。所以我们今天呢就来解怎么来解这样一个子问题。我们现在看，如果没有预设，没有预设，这个问题很好解的，这个无预设情况，就无预设情形。这个时候就相当于我只是解这个问题，就解这样的问题，就等于要minimum这个东西，求一个 p， 对吧？这个东西很好解，就是一般的解法，我们就要把它对 p 求一个梯度，然后让梯度等于零就完了。那就它的梯度，这个对 p 来讲 mp， 对吧？这个东西呢，应该就这个就这个常数就没有，这个对 p 求梯度，这个就等于 g， 这个对 p 求梯度的话就等于 bp。对吧？就等于这，如果你让它等于零，对吧？那么你就可以把 p 解出来。所以这个 p 的话，我们叫计算叫 pb， 那么就等于负的 b 负一 g。那这个是一个，就是无预设情形下，这个问题是很好解。那你现在要把预设放上去，对吧？就。所以这个是无预设情况下，而且如果它的模长这个东西长度，比这个小，那就比你那个预设小的话，那么这个呢，这个东西，它 PB 也是这个预设问题的解。
它也是有受问题的钱。当然是要买，就是当然如果这个比它小那就不行了，对吧？如果这个比这个大，就德尔塔它那个在那个信赖又跑到信赖又外面去了，那么你就不能把它你作为你的解了，对吧？但如果在里面的话是没问题，就是。所以在无预设情况下是很好解，这个预设情况下其实也是还是可以解的，严格解也是可以解，但我们现在不去讲它严格解，因为事实上这个东西只是 F 的一个模型，它并不是本身并不是 F， 因为我们要求的是 F 要把它降下来，只是这个只是它的一个近似，所以既然那里是近似，你其实也不必要每一步把它降的。把这个东西降得很精确，那么你这里就有个折中，这个折中就在于你每走一步，你希望降低的，当然 F 要降下来一点。你花的力气，你要花力气，对吧？如果你花很多，多花了很多力气，只是改进了一点点的话，就不合适。所以这里面实际上就是一个权重，到底是你多走几步，每一步走得快一点，但是每一步呢走得小一点。还是说我每一步呢走得很费力，但是呢每一步呢可能得到的收获大一点，这个是一个平衡的。我们今天介绍的，今天要介绍的这个方法呢，就是说我这一步我是走得非常相对讲的比较容易的，但是呢我也要能够使得 F 有所下降，不然也不行了，对吧？那么我多走几步，我就可以把整个 F 降下来，所以这个是一个。我们再来看那个，现在我们来看，就是说我如果这 P， 就是相当于要让它下来的话，这个 P 当然可以随便各种各样的。但我们现在如果把它限定住，按照那个负梯度方向来下降，就是我这个，我现在这个第三种呢，就假定是这个 P 呢，我现在限制在这。就是这种形式，负的 G， 这个是负梯度方向，而且是变成模式一了，对吧？这个 G 是梯度方向，负梯度方向，这个 Alpha 我当然大于零。你沿这个方向当然会什么？会下降的 ，F 肯定会下降。我现在如果 P 是这种状况，那么这个时候带进去 MP 就等于 M Alpha， 这个就弄出来负的 Alpha， 然后是 G， 然后是 G， 对吧？就等于这个，这个你按照这个公式带进去，都弄掉，就是 F 加上 G， 然后就是你这个 P 了。P 就这个东西，就等于负的阿尔法 G 再乘上 G， 然后再加上二分之一 P 就是那个这个东西，就等于负的阿尔法 G 啊 G， 这个就是 T 这个 P， 然后 B 再来个负的阿尔法 G 这个 G。这带进去，这当然你可以算 F， 这个就是变成功，这个 G 跟 G 转接就是 G 的模的平方，这个就你去模用，这个负的拿出来 Alpha 就变成功负的 Alpha G， 就这两个一层，就是这个是个标量可以拿出来，这两个一层就是 G 一模的平方被 G磨除等于一个，所以还有一个 G， 等于这个等于负的阿尔法，然后一个 G， 对吧？这个就弄掉，然后这里再加二分之一，然后这个东西，这个常数都可以拿出去，对，两个负负的正，那么这里就是阿尔法平方，然后就 G 的平方，那就阿尔法 G 了，阿尔法 G 了都拿出去，然后变成 G。TBG， 这也是一个常，这也是一个标量，那就等于这个。
对吧？所以现在沿着这个方向，那么这个 MP 的变化实际上就变成 Alpha 的变化，随着 Alpha 的变化了，对吧？那现在如果把这东西，这里面就这个都是常数，就 Alpha 是变量，你去对它求导数等于零，然后把那个 Alpha 求出来，那么这个 Alpha 就是什么，就是沿着这条方向这个函数所能达到的最小的地方，那我当然就把那个东西拿来，就作为我将来就朝这一步去走了。那你就把它求导数，就 dm 就负阿尔法 g 这个东西的 d 阿尔法去做这个东西。这个常数当然没有阿尔法为掉了，这等于负 g， 对吧？这个是阿尔法平方变成二弄掉，然后就变成有一个阿尔法，所以就阿尔法还有一个阿尔法，然后下面的 g 平方，然后就 g t b g， 这个数啊，这个度数，那么然后你当然可以令它等于零，就可以把阿尔法解出来了。那么你这个东西就这里这个阿尔法很好解了。那么你解出来的阿尔法，比如说这个解出来，这个东西就等于这搬过去，就等于 g 翻过去，就等于 g 的三次方除上 g， 这就它，对吧？这个数大家解这个，啊，那么所以你那个你要求出来的那个东西，那个向量是什么？就是那个向量应该就是它乘上它的，就阿尔法就要用这个带进去，所以我们比如把这个向量叫做 PU， 这个 PU 呢就应该等于阿尔法尖负的阿尔法尖乘上一个 g， 再去除上一个 g， 那就阿尔法尖。啊，这个呢就是应该相当于是 g 平方。负的 g 平方 g t b g， 然后乘上一个 g， 随便你如果把这里写个 g， 这上面就写个3也可以，那你也可以写成过这样子，对吧？这都一样，这里写个3，那么这里就除掉一个 g， 这里写，那么这个就变成这个呢，相当是一个单位向量。对吧？它的模长就是一了，那么就变成一个方向，那么这个就代表它的长度了，那么前面那个量就代表的长度了，就这个也是，这个是，对吧？那我现在可以画一张图来看看，比如说我原来在这里，对吧？那么就当前步 x 在这里，那么如果要走一步的话呢，比如说走的这个是 p， 这个 u， 其实这个方向就是负极的方向，这个就是负极的方向，因为你那个 pu 啊，就是极的方向，负的极的方向，它前面的是一个长度，这个长度的话实际上就是这个拿掉，就 g 平方被就 g 三方被它除，就这个长度啊，就这个，然后呢这个呢就是 pb， 这个 pb 这玩意等于负 b 乘上 g，这个东西 PU 就等于是负的 G 三次方 G 八 B G， 这个是一个，然后这个 G， 对吧？
这个这里面那个刮胡里面这个东西呢，就是它的长度，对不对？这个什么意思？这个就是说 ，f 就这 m 这个函数 ，m 这个函数沿着负极的方向，那么一直都会下降，下降到这里呢，等于零了，不再下降。如果再往下走就上去了。对吧？如果我们现在画一个，这个是阿尔法，阿尔法等于零的时候呢，就 MP 这个的阿尔法就 MP 的等于零的时候，就等于零，就相当于阿尔法等于零，就这个等于零，这个零的时候呢，这后面全没有了，这个阿尔法等于零，这个都没有，就变成这个，相当于在这个地方。那么如果沿着这个负极方向呢，它就一直会下降，下降就要上去，因为这个一定是一个沿着一个方向，一定是一个两次曲线嘛，因为它整个那个函数是一个两次的函数，所以是这个样子，所以就到这里，这个就相当于阿尔法，就到这里，就是这个阿尔法，就沿着这个 t 方向，沿着负极的话，就会这个 m 就会这样子。这个就是 m 阿尔法，就最好弯一弯，不是 m 就这个阿尔法，那么实际上是这么样子，对吧？就这个样。当然这里呢没有考虑约束的条件，对吧？就是我只是沿着这个方向看看这个函数是怎么样，就这个函数应该怎么样？应该是开始阿尔法一点点大起来。这个 m 这个函数呢一点点小，到阿尔法等于阿尔法帽子的时候，这个帽子呢就等于 g 三次方 g t b g， 到这个地方呢就走到头了，再走过去再大出去，这个就要大起来了，就是那个 m 就大起来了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啊，我如果是那个，这个是我的那个就当前的位置，那么这个就是如果是一个，这个是一个它的一个那个所谓自信月了，就是这半径是一个德尔塔，对吧？如果半径是德尔塔，这个德尔塔比这个小，就比你那个阿尔法小的话。德尔塔比阿尔法小的话，那怎么样？你的最优点跑出来了，所以你的优点就在里面。但是如果你的那个德尔塔是比较大的话，如果德尔塔比较大的话，在这里的话，那么你的点应该怎么？应该就还是就选它，就沿着这个负梯度方向。那么你的最优解呢，应该就在这里。如果德尔塔再小的话，那么你的最优点应该就跑到这里去了。那就有两种，所以我们这里再画一下，这条线呢，其实就等一下我们还是要用这条线。这条线是 PB 减掉 PU， 因为这个 PU 这个 PB， 所以 PB 减 PU。所以这个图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说这个函数 ，MP 这个函数，对吧？这两个东西摆在一起什么概念？就这个 MP 这个函数，那么在没有约束情况下，我不考虑约束情况下，那么它的呢，应该它的解在哪里呢？它的解就跑到这个点上去了，跑到这里去，那这个就最好。但是我现在是有约束，所以有约束的路，如果我这德尔塔很大，就大到这种地方，大到这地方，这个 PB 呢，在它里面的话呢，等于也是没约束，对吧？那么这个第二个结论，第二个这里说明什么？这个说明就是我这个函数，我只是在沿着那个负梯度方向来考察它，那看它的变化怎么样。
那么就在原，如果在零的地方，就这阿尔法等于零，就这一点，那么就是那个 F。如果那个阿尔法逐步逐步沿着负梯度方向往前跑，那么应该这个 M 就要下来，下来，下来，到这个地方就下到底了，再过去就往上跑了。所以它这个就下来下来，这上面在这个上面的 M 呢就往往往下走，到了这里就最低了，再往这边走就会增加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你如果在德尔塔是在这个地方的话，就没问题。那你只能走到这里，如果德尔塔在这里呢，你也不能走到这里，只能走到这里，对不对？有这个从图上应该这个很概念很清楚，所以我们下面就来介绍那个所谓扣续点。科学是一个法国数学家了，很有名的，分析方面很有名的一个数学家。我们把这个科学点呢，就记成个 P 科学，对吧？这科学点，这个东西呢，我们就怎么，就等于，我们这个科学点呢是这样，就刚才这里讲，我就在沿着这条线上面走。但是把约束放进去了，约束放进去就怎么？就是说，我这个点呢可能是这一点，如果这个德尔塔比它大，也可能是这一点。当德尔塔比它小的时候，就这一点，对吧？就是看你那个 P 油啊，到底是落在你那个信赖域里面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是落在那，这个是落在信赖域里面。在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跑在外面了。当德尔塔是这种时候的话，那就跑在外面，就不能用它了。所以大家如果我现在是加一个约束。扣续点实际上是就等于加约束了，这个实际上就等于加约束了，加上约束，就是我还是沿着负梯度方向跑，但是我要加个约束，就是你不能跑出我那个信赖域这个约束。那么这种情况下，大家看应该这种 P 续点应该等于 P 油，就等于它什么时候等于它的，就是要那个德尔塔要比较大，就是那个德尔塔呢应该大于那个阿尔法，这个就等于就当满足这个要求。这个德尔塔就是信赖域的半径，对吧？但是如果这个玩意儿比它小，比这玩意儿小。比它小的话，意思说这个德尔塔的在里面，就相当于德尔塔在这个里面，在这个这种情况，德尔塔比它小，比它短，那么这个是应该什么？最好的点应该什么？应该就这一点，对吧？不能够是这一点，只能在这一点。大的时候你不能跑到这里，这一点并不比这点好，所以应该就等于什么？就等于德尔塔负的。德尔塔 G 除上一个 G， 就它应该这样。所以这个 P 系什么呢？P 系就是这个问题，就是那个子问题在这种方向负梯度方向上的解，你听说啊，是子问题在负梯度方向上的点，是还是受限的，并不是子问题的那个
所以这个解并不是这子问题最好的解，对吧？因为就是子问题如果受限最好的解，也不是这一点，也不是脾气这一点，因为脾气已经被你限制在负梯度方向，可能别的方向，就可能我别的方向上，我在这个里面可以找到一个点，这个点呢 ，M 下降的更多，对吧？这是可以的。那么这个就是扣续点，就这个扣续点实际上就是什么？它是这个实际上讲出来的扣续点就是，它是这个沿这个负梯度方向、负极方向上这个就这个 minimum P 小于等于德尔塔的解，这是要加上这个条件的，对吧？这个条件是保留了，但是这个另外加了一个要件，所以它实际上是这个东西实际上是就这么一个东西。我们所以你看这个这一点肯定最小，对吧？这一点就是说肯定是 FM 则是最小，因为它根本是既无约束，什么约束都没有，那它是肯定是最小。因为这个呢，这条线呢，就是我沿着负梯度方向呢，开始的时候肯定会下降，下降到这里就不会下降了。所以你想象当中，如果我这个点按照这里跑，这个跑出来，跑到这里，沿着这条直线，沿着这条直线跑，我如果跑到，比如说这个，D 在这里，那个 delta 的这个圆圈在这里，那我可能这一点的话，会不会比这点好？猜想会比这点好，对吧？就是在如果我这个德尔塔是这个自旋律是这样子，那如果在这个自旋律里面，我实际上如果沿着梯度方向，我找到就这个点最好了。但是如果不限的话，我可能想象我找这一点会比它好，因为我从这里再沿过去，那边有更好嘛，可能会更好，对吧？下面我们就来看看这个玩意儿。下面我们来讲一个 dog leg。 dog leg 就是狗腿啊，狗腿就是这条直线，就这条直线呢就叫 dog leg。 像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 dog leg 这个直线呢应该会怎么样，我们再看看这个 dog。 这根直线呢就是从那个相当于就是从这里，就从这个地方，然后就 P 等于零开始，一直到 PU， 对吧？就是说，相当于从零，然后跑到 PU， 然后呢再进一步跑到那个 PB， 就这样一根直线，这个就是所谓 dog leg 直线。我可以把它写出来。
就是这样一个点，给了每一个套，套是在零到二之间的一个数，给了一个套以后，就是有一个点，那么这个就代表了一个曲线了啊。大家看，如果套等于零的时候会什么？套等于零的时候就是零，那么就代表这个，就代表这里，明白对不对？然后套一点点增大，套如果大到一的时候呢，就跑到了PU 了，对吧？套等于一的时候呢，就等于 PU， 就是说 P 括弧一就等于 PU， 所以这个曲线就是这个意思。套等于零的时候在这里，套等于一呢跑到这里，就等于，然后再上去，套等于一到二上面呢，开始呢就等于把这个加一的时候，这个等于零没有，就等于 PU。套大一点。PU 再去加上这一部分的一部分，套等于二的时候等于一，就等于 PU 加上 PB 减 PU 就等于 PP， 就跑到了 PB 去了。所以这个呢，就 P 套这样子一个方程，这样一个曲线方程，就代表了这根曲线，就代表了这根曲线，就这一根曲线呢，就是 P 套。就相当于这根曲线，这根直线啊，这个套是在，套是在零到二之间。实际上，套在零到一之间的代表这一段走到这一段，一到二之间走到这一段。我们现在实际上想说明的什么呢？就是说，沿着这条直线走呢，它是 m 是会下降的。那本来就猜想这样子，因为本来如果我沿着这条线走到这里就没有了，但是我现在实际上还是在那个信赖域里面，如果是这个绿的是信赖域的话，还在信赖域里面，实际上我还可以想办法再改进再跑，那么应该怎么跑呢？就是说你这么跑直观上是可以，那你到底行不行，那就要严格的讨论一下。所以这个我们来讲两个引理，他这个引理叫引理集，该四点二是吧？对，引理四点二，这个引理四点二讲什么意思？就是说。有两个结论，第一个结论就是说这个 P 套，这个是一个点，就对吧？套在零二之间一个点，这个点的模是什么？是套的上升函数。什么意思？P 套就在这里，就在这个点上。当套从零变到一的时候，这个点呢就从这里跑到这里，那么它的长度呢当然是越来越长，这个是没问题。那么再从一跑到二的时候，那么这一点是不是这个长度是不是一定比这个长？这个不一定的，对吧？那么现在就说是，不仅这个是很明显的。沿着在套等于零到一之间的话，那个 P 套肯定在越来越长，本来 P 套是这样长，然后慢慢长到的，然后再上去这个 P 套的话到底比它长还短，这就要说明一下，他现在说是它是比它长的，就是这样子跑的话还是这个套会长。第二呢，就是我们希望呢，就是说它是下降的，就第二个结论呢，就是 M P 套这个玩意儿是套的下降函数，这是就是说我沿着这条线走，对吧？越走呢，那个 M 值越下降，所以是好的。所以你如果这两个结论对的话，
那我一定去找什么？去找这一点，对吧？等下他如果这样子，我去找这一点，就会比这一点更好，下降的更快。像这种点都是算起来算是比较便当，因为都给你公式都写好了，所以这个计算量就很比较小的都是。那我们现在就是来证明一下，正一。正一的话，其实它书上证明也可以，就是实际上可以更简单，从几何上看，就是这个方向是什么负极方向，对吧？那么这个方向呢是 PB 减 PU 方向，所以如果这个夹角啊是小于是正的话，这两个方向正的话，那么这个方向就是负的，就钝角，这个是锐角，对吧？那么钝角的话，那么这个边就越来越大，对不对？因为是钝角是最大的，对的边肯定大嘛，所以比它那个边的。所以你现在实际上要证明这要证明什么？就是你希望要去证明这个方向负极这个方向，跟这个方向 PB 减掉 PU 这个方向应该什么？要大于零。那这你实际上要证明这个东西，如果这个方向跟这个方向夹角是一个锐角，大于零锐角嘛，锐角的话，那么这个角就是一个钝角，所以就会满足的。那么这个角直接验证一下，带带进去验证，这个我们写出来，这个先不。负极 PB 都有公式的，等于负 B 负一级减掉 PU 这个负那么加对吧，这个是极，那这个先约掉好了，极平方极 TB 极，然后再一个极，就变成这样，这个对吧？这个当然不难算啊，这个就把它弄掉，这个负负的正，所以这里呢就变成 GTB 负一级，对吧？这一项就是这个，然后再加上，这个负的要减掉了。因为这里有个负，这个极跟这个极弄起来是个极的平方，模的平方，所以是减掉极的四次方，然后是极 T B 极，对吧？就等于这个，你就等于它。我们希望呢是要证明它大于等于零，对吧？要希望证明它大于等于零，或者说这个东西要大于它，大于等于它。或者就等下写出来就变成 G T B 负一级要大于等于这个 G， 我写成 G T G 平方 G T B 级。对吧，就相当于要证明这个式子，或者这个式子再把它拿过来，就相当于我要证明这个式子，这个式子又等于相当于要证明 GT 级平方小于等于，对吧？小于等于 GTB 负一级再 GTB 级，就是相当于要证明这个式子。那你这个就如果证明了这个式子，那我们就证明好了，这个式子是对的啊。这个就是一个扣序不等式了。我提示一下，就这个 G T G 对吧？啊，我这 B 是正定矩阵 ，G T G 呢，我当然可以写成哦 ，G T， 比如 B 二分之一负 B 二分 G。因为这个乘一乘等于没有，对不对？那么
这个对称政治等于是在这个东西可以写成功，b 负二分之一 g t 乘上 b 二分之一 g。 那么这个是 u 跟 v， 比如这个叫 u， 这个叫 v， 那么我们就 u t v 平方小于等于 u t u 乘上 v t v， 这个就是那个，这个就 u 平方小于 v 平方，啊，就这个，大家把这个去代出来好了。这个 u 平方的话，就等于 g 把 g 这至 b 负于 g， 那个呢就等于 g 这至 b g， 对吧？所以这边呢就等于它了，这个东西呢就等于它，这个东西就等于它。所以就实际上就是要扣写不等式，里面稍微用了一点奥妙，就是说引进了这么东西，就自己消掉自己。我们再证那个第二个东西，现在就来证明第二个东西，就是说证明这个东西呢是下降函数，这个二，这个 m。V 套，这个东西呢，实际上我们在套等于零一之间是不成问题的，对吧？因为这个是我们刚才在前面就证过，沿着这个负极方向的话，它一直下降到这里为止呢，就不再下降了，所以在这一段的话下降是没问题的。那么就这一段是不是还在下降？这是有问题。所以我们就要考察这个函数在这个范围中是否是下降，是否下降函数，我们就要来分析这个就可以。如果在这个里面下降函数的话，那在前一段肯定没问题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把它写出来，这个应该等于 f 加上 g t p 套加上二分之一 p 套这个 t b p 套，对吧？而我们这个 p 套呢，在一到二之间的话是等于 p 1 u 加上套减一 b p 啊 p b 减 p u。P 套这个东西，而且你就把里面往里面带的话，我们就得到 M P 套等于 F， 这没有关系，加上 G， 对吧 ？T P 套带进去，那么就 P U 加上套减一 P B 减掉 P U， 对吧？这是第一项，然后再加上二分之一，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就这个东西 ，P U 加上套减一 ，P B 减 P U B 这个 T， 然后还要那个 P U 加上套减一 ，P B 减 P U， 对吧？就等于这个，这个呢，我们当然要把它展开一下。展开 f， 这 f 加上 g t p u， 其实这些项都没用，我等一下取到导数嘛。但是我现在还写一写了，然后就加上套减一，然后就 g t p b 减 p u。就这两项弄掉了，然后再加上下面的东西，下面的二分之一，这个一共有四项，对吧？那这里有两项，这里有两项，一乘四项，四项第一项就是那个，p u t t， 然后是 b p u， 这是一项，再加上二分之一，就是这个乘这个的。就是相当于 PUT，B
然后就是 P 油加上套减一 PB 减掉 P 油，还有一项实际上是一样的，那就这个乘这个跟这个，还有是这个乘这个跟这个，因为对称关系实际上是一样，这个相当于只要把那个拿掉就好了，把那个二拿掉就可以，这应该大家没问题，就是拿掉。然后还有一项就是那个这一项，就加上二分之一，套减一平方，就这个乘这个乘这个，就是 PB 减 PUTBPB 减 PU， 那就等于这个。我们现在当然就是说要讨论它是不是下降会上升，那最简单的方法就看它的导数是大于零还是小于零。我们希望看它的导数是小于零，那么所以就对这玩意儿求导数，像它 DMP 套对吧，这玩意儿对套去求导数。我们看这个东西，套取导数这个都不要了，对吧，跟套无关，都这一项有的，套取导数这个拿掉，就等于 GT 跟那个再转置一下，好看一点， BP 减 BU T 乘上一个 G， 就这一项有的，那对套取导数把套拿掉了，就剩下这样。那么下面呢，这个都没关系，这个都不要了，这个要了，这个呢再乘进去呢也是两项，这一项也没了，对吧，就 BU 那个也没有了，然后这一项是有的，这一项套把这个东西这个围掉的话，应该就是加上，那么这个是这一项等于是或者这两个再导，就先写一下 TPB 减 PU， 那就这个拿掉了，当中有个 B，这个是没关系，这个都没关系，可是 P 这个也弄掉，对 PB 减 PU， 然后再这个围，这个围的话两倍弄掉，加上一个套减一，然后就是 PB 减 PU 套 BPB减 PU， 对吧，等于这个。现在利用这个矩阵是一个正定矩阵，所以这个东西呢，这个东西一定大于等于零的，那正定矩阵这个是一定大于等于零，对吧，所以大于等于零，如果我把这个套呢，套是在零一啊一到二之间，对吧，我把它放到最大，放到最大的话就放到一，就套等于二了，套等于二的话就这边增大了，所以整个这个式子呢就可以放出来以后就小于等于PB 减掉 PUTG， 对吧，这个是一项，然后这一项加上这两玩意掉一掉，这一点就等于 PB 减掉 PUTB， 因为这个反正是一个常数 PU， 这个是一个标量嘛，标量就是转来转去都一样，就把这个东西这次转至是一样，因为这个整个是一个数啊，都是一个数，这个呢把它放到一，因为它是正的，所以我把这个放大以后所以会变小，这放到一以后呢，就变成加上 PB 减 PUTB PB 减掉 PU， 就这样，等于这个了。现在前面都有这东西，先拿它出去。PB 减 PUTB
极加上这个 BPU， 对吧？再加上这个拿出去，加上 BPB， 也叫 PU， 对吧？啊，这个跟这个可以消掉，啊，对吧？就 BPU 这里是负的，可以拿掉。就这一项跟这个可以拿掉，所以这个东西就等于 PB 减掉 PUT， 然后这个地方变成 G 加上 PB， 对吧？这个东西是零，还记得吧？这个 PB 用 B 一乘 BPB 就等于负极，加过去，极加上 BPB 就等于零，所以这个式子等于零，所以这里呢就等于零，所以我们就证明好了，就是这个导数是小于等于零的。所以它是下降的，对吧？所以这个结论就弄好了。所以那个引力就弄好。这个引力很有意思，就是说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我这个点啊，从这里往这里跑，因为实际上大家看，这个我画了三个圈，就是三种德尔塔的状况，在这种状况下，这德尔塔很小的情况下，它比 PU 都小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实际上也没影响，因为那个解就这个点，对吧？如果说性这个德尔塔很大的时候，那么它的解呢又跑到这里 PB 去了，也没影响。就是在这种情况下，它这个德尔塔在中间这个情况下，比你那个 PU 的膜呢是大，对吧？比它大。那么但是呢，比这个又小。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就是你如果可以走呢，就到这里就会比较好。就取这一点会比它更好，那就沿着那个 dog leg 走，一直走到边，碰到你那个信赖约的边上，那一点是最好。就是说，给了这么一套，其目的在什么？目的在说明，就是说你可以通过 dog leg 的方法，得到一个更好的那个子问题的解。子问题的近似解都不是真正的解，对吧？就最简单的办法，我用那个，就是用那个所谓 Cauchy 点，这也是一个近似解。那么这个近似解呢，反正肯定比你在这个点的要小，一定会下来的，一定比它小。如果碰到这种状况，那 delta 跟那个关系的话，我还可以利用 dog leg 的方法呢，找到一个比 Cauchy 点更好的点，就这一点。这一点怎么找？就是这两个引力可以帮你找，因为这个东西，刚才讲是单调上升的，单调上升的话，所以呢，你这个 P 套平方等于德尔塔平方，这有唯一解，对吧？它开始是零，这个东西开始零，它大到一定程度，跟你德尔塔一样，那么就解这个方程。当然，你平方拿掉也可以，有平方更好。有平方的话，这个是一个两次方程，那套就马上可以解出来，而且一定是唯一解。从图上看也是那样，就是你沿着这条路跑到边界就停下来。这个呢，就等于是要把这个式子解这个式子。这个式子很容易，这个式子不就是 P 套的话，应该就这玩意儿嘛，对吧？就等于 PU 加上套减一 PB 减掉 PU 这个平方
等于德尔塔平方，这个就等于这个向量的转至乘上这个向量，转正开来就是套的两次方程，那个套的两次方程里面一定可以把它套解，对吧？解出来以后，按照第二个引理的第二个结论，这一点一定比抠虚点好，对吧？所谓比较好，比抠虚点好，就是说它那个 m 值在这一点的 m 函数的值要小，我们希望它下降嘛，就这个。我看看还来得及吗？还来得及再讲一个？还可以吧？啊，稍微讲一点啊，不然的话，因为后面那个东西也，后面他这个叫，这个我下面啊一二三，这个进行期了，这个是引理四点二，这个是什么五，那么再讲这个六，抠虚点，我们再回到抠虚点。或者叫科学点的收获，就是我从这一点走到科学点的话，它会收获多少？就是像我要想求这个东西 M 零减掉 MP 系，就这个东西多少，这个东西这个大这个小，这个东西一定大于零的，那么大于多少，那么这个呢就要证明这样一条件，二分之一，这个是 G，然后乘上 minimum delta， 然后是 g 上次方 g， 就要证明这条结构，这个大概它叫引理，这个叫引理，刚才四点二，要不这个四点三了，是不是四点三？对，这个叫引理四点三，这个不难证明的啊，这个里面奥妙就是什么？奥妙就在于这个 P 系这个定义，大家要去回过头去看那个 P 系的定义啊 ，P 系。P 系就有两种情况，对吧？这个我这个给他讲一讲 ，P 系它可能有两种情况，对吧？第一种情况它就等于那个，就等于 PU， 就等于 PU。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时候就 delta 要比它大 ，delta 呢要比这个大 ，G 三次方 ，G T B G 大。对吧？或者呢，就等于德尔塔，德尔塔负德尔塔，这个东西 P U 又可以写出来 ，P U 也有的，就等于负的，这个等于是负的 G， 这个呢是当这个德尔塔呢小于等于它 G 三次方 G T B G， 就这个，这个就是这个我这个应该大家没太大困难。就是你怎么去证明呢？你要去证明是这样子啊，我讲讲，证明的话你就分两种情况 ，P 系分两种情况，就情况一，比如说，情况一是什么呢？情况一呢就是说是这种情况，比如说德尔塔大于 G 三次方，这个 G T B G 这种情况，这种情况，那么这个是指。P C 呢等于什么？这个情况下 P C 应该等于什么？等于 P U 对吧？就等于这个东西。然后呢，这个式子呢，是因为是这个是它大于项嘛，应该这个式子就变成
这个时候就出去了，啊，所以这个不等税。然后第二种情况，你反正带进去算好了，对吧？然后第二种情况，情况二，那么就倒过来是这个东西小于等于它的时候，那么你这么做，但是自己回去验证一下就行了。可能这应该没什么太多可能。下一次我要把这两块东西连起来，就是说这一次呢介绍了我这个子问题怎么解，对吧？至少提供了一种最简单的方法，我就求口序点，那很快的。再好一点，我求一个 dog leg， 再加一个 dog leg 修正，那我可以得到一个 p， 对吧？得到了一个 p 就得到一步了嘛，就下一步过去了。然后那个步的控制呢，就上一次讲的，对吧？那个控制也有点奥妙的，就根据说，所以还要牵扯到一个 low， 我不知道大家还记得没有 low， 对吧？要根据这个 low 的情况，我来控制那个东西。下次呢，就是证明在这个情况下面，在一定条件下，这个方法就信赖有的方法是收敛的，哎，就要证明这个比较难。我倒是可以建议你们，愿意的话，你回去看一看。你如果能看懂他的证明，那就说明你这个，功底还可以。如果你看不懂的话，就说明你这个数学的训练还差一点。你们去试着看看看，别听着老听着这个，你们可以试试看看，这个能不能自己看书能看懂。今天就讲，我下一次证明那个一个定理，就是说，在一定条件下，那个条件还算可以吧，就是在条件下面呢，这一套方法是收敛的。所谓收敛，就是就等于那个极呀，极 k 的话会趋向于零了，就是大家可以看看它的证明，可以用此来检验一下你们的素养。